台湾为胭脂，应该安置共安置下胭脂。内容是从台湾闽南语常用词词典引用，示意口红、唇膏涂抹在嘴唇上，以修饰唇形和使唇色更鲜润的化妆用品。抹粉垫眼肌，打粉底、画口红及化妆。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，也不要忘了转发给您的朋友圈。谢谢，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